台湾沿海的港口超过200个。最近这几冬来，常常听到企业也或是环保团体发起着净滩净海的活动，但是粪扫扣袂了，就是扣袂了。敢有啥物更加有效长期的办法呢？讲台湾研发出自动收粪扫的海洋扫地机器人，叫做战斗机。这是一台无线遥控甲自动驾驶的清洁船，用智慧的方式清洁掉海漂的粪扫。创办团队是完全无工程背景的海洋科学家，因为真爱海，所以行出到实验室，用上原始的方法，将对上简单的输送带来做设计，进化到今已经第3代。敢若是2022年的下半年，短5个月，就已经收超过5000公斤的粪扫。咱就来看因的南海战略。为了环境在努力，那住在这边的人是不是要更为环境尽一份心力？因为你们是靠海吃饭的。人丢垃圾总是比我们捡垃圾还快，所以你会捡到后面会有点生气。开关1，前进 OK， 后退 OK， 有哦，你看，连收3个。这架快艇伫港边巡航，将海上废弃物甲浮起来，高阶遥控电动驾驶，这是台湾第1台海上扫地机器人电动机。弟弟前面有绳子。谢谢大哥，谢谢。将准扫啊掠安安，替电动机开路，伊是小吉台湾电南海洋联盟的创办人之一。把垃圾借由输送带，然后丢到我们的垃圾篮里面。那这输送带其实有很多的孔洞，那时候我们的设计是希望它这样船前面前进的时候，它可以破水，然后让水不会变成水阻，让垃圾没办法进来。然后第2个点是希望借由这个孔洞能把水排出去，然后让垃圾能掉到我们的垃圾篮里面。如果我们要收那边的贴边垃圾的话，一定那边很多绳子、鱼线跟绳子都会影响到我们的推进器。快速的看很准，赶快把绳子都拉起来，让它能顺利通过。小吉的飞盘 chair 徛在边啊，开电动遥控器控制航行的方向。会打电动的人就会有很熟悉的感觉，就不会有科技恐惧。将收集海灰比作电动，也过这项任务有完认真。哦，有毛利人买了。港口就像大型的吸尘器，风向会把垃圾带进来，那是不是密度高的时候集中的时候，我们先收起来，就避免再2次回流？因一个像船长，另外一个就参像观测手，轻度航道障碍合作大坝。其实我们就是一般大家看到的都是在港边，然后用一个很长的网子这样收，但是看到像今天就会有个很大的潮差，那其实这样捞网的时候是相对比较辛苦，然后腰酸背痛，然后或甚至是可能有点危险，所以用战斗机去收的时候是比较。对蚁人来说是比较安全的。那跟一般的清洁船来说，我们是比较小，然后主要是吃电，然后它不会燃油，放出一些废气。原来，介意长水的因看到愈来愈多粪扫海洋，决定要解决无法度靠换海漂的粪扫，才开发出会当取代人工，而且无制造污染的清洁船。不过要做台湾第1个，一直拢不是简单的代志。哦，这终于能明白为什么没有人做，因为其实是太困难了。第一个就是说，先讲卫生问题好了，海洋垃圾它冲到岸上干干的，其实还好。可是如果遇到湿的，它可能会带有生物附着，然后会有油污。这个岩石不是只有在水下才会发生，即便是风在吹，也会有海洋飞沫带盐分的问题，所以它的
养护比较困难。主要还是要用比较好一点的金属，可能假设陆地上一颗螺丝是10块钱，我们每一颗螺丝大概都要40块钱。水底载贵技术甲成本拢真困难，但不时也可以碰到大魔王。有遇到船来不及回收就搁浅，然后整个螺旋桨撞到礁石撞坏。那时候我们控制还没有办法做得很好，所以就在想说，其实会不会根本就不适合做这件事情，因为连小船都控制不好，就很难去做想要做的事。团队核心写伙伴拢无共同的背景，借着对海洋科学的热情，努力来打拼。第一次下水的时候，找了很多朋友来帮忙推船，可是那时候你看还是裸露，是因为那时候做到一半就没有钱了。这点背景是海洋化学甲渔业科学的科学家。2016年行出研究室为厝邻的液池亚开始实验。2017年用概念机伫高康地测试，第一代清洁船伫咧2019年落水，想要到同年去互渔船来弄歹去。2020年推出第2代，结果伫咧运作的过程中破刷，因一步一步照起工，导入研发6档破关改良，这已经是第3代海上吸尘器。港里面的边边角角，可能角落都很多垃圾。那我们在收贴边的时候，我们的船体可以借由这个导轮就是这样滑过去。最近我们新加的，就是希望能测试看看是不是可以把港面的油污也一起就是清理。但是海洋的废弃物唔捌断过。世界上每一档大概有800万吨的粪扫流入海洋，塔起来关度超过200栋101的大楼。根据统计，2022年10月，全台湾清理海漂的粪扫有451栋，12月达到532栋。2023年第1季，每个月拢超过300栋。这个数字也无包括净滩甲海底粪扫。沉渡机清海费，袂输是高遐更大饼。所以永远说不完这个问题很好这也是我们曾经想要放弃的原因之一，因为我们就是真的收不完，然后。之前的经验，我们蹲港的时候也是有一些渔民也是跟我们讲说收不完你们在干什么？然后就在那边很像看动物这样子，然后每次聚过来也不是真的想要关心环境，只是看说，你今天收的好不好啊？我就跟讲收不完吧。刚开始他们都嘲笑我们，到最后他们都会帮我们，反而会有点行为改变。或许这个计划最大的目的不只是为了收垃圾做监测，同时某个面向我们也希望影响在地人，让他们知道有一群人。为了环境在努力，那你们自己住在这边的人是不是要更为环境尽一份心力？因为你们是靠海吃饭的人。这段路我歹行，因拢记在心肝内。我们每天都想放弃啊，我们一直到现在还在想说，我们为什么要做这些做奇怪的事？真的历经了很多大大小小的失误，但其实真的也是走了很多冤枉路，才走到现在。目前就是觉得还可以啦，还撑得下去。好佳哉，因为拍拼，互更较侪人看到，愈来愈侪企业伫咧资源甲技术上提供支持。现在战斗机已经完成了它的清除的任务，我们一起来看它今天收了多少海废回来。这是玻璃耶，玻璃没有厉害，对，玻璃是玻璃一个，就你看还有很像牙膏，然后很多的食物包装。将粪扫分做20种建立资料，提供予学术单位做研究。好的，好。然后这个垃圾就是渔会帮我们在做后续的清理。包含了一般垃圾，还有保特瓶，这些应该是我们的大众。今天收了大概是多少公斤？刚刚大概收了将近2公斤的海漂垃圾，但是我们在去年已经收了大概5000多公斤，仅在从7月到12月的时间，5000多公斤，我已经收到没感觉了。小公对数字麻痹啊！前摆因专心伫咧北台湾渔港，因为港口有观光客有渔业活动。
先用这台海洋吸尘器做海漂喷射第一个风扇。更较重要的是，透过监测天气条件甲海废物的分类累积大数据，问起长期买的目标，伊安尼讲：我们希望台湾四面环海，然后台湾的每个渔港都可以非常的干净，然后我们也可以在跟国外证明说，其实台湾也是有能力做出一艘清洁船。因强调，掂导机不是干那收粪扫，更想要替受到污染的海域找到解决方案。他们等下就会沿着港边这边捡垃圾。将净滩渔港队的架撑起来，才会大志嘛想要偷开渔港防污染的心结。提落甲甲夹巴出发，一点粪扫拢无被捞到。烟蒂啦，就是大部分都是烟盒比较多啦，那个槟榔渣啦，就是捡不完，每一次来。对，几乎好天气都一定会有这些东西在。口气真无奈，这个大志拢是住伫偏头渔港的居民，平常时做生意有闲就做伙来整港。他以为大家都没看到，就把它塞进去了。从这边捡出来很多都是塑胶。对，都乱丢。你看到自己家里附近的环境都这样，都太好了。很不高兴，因为我们鼻头角的环境真的很漂亮，就希望游客来这边的话，希望把那个垃圾带回家，不要乱丢。对。所以也是想要保护自己家的环境才会。对啊，因为很多新闻网络上都说我们鼻头角的海域啦，环境都很脏乱。其实我们自己有在顾，可是就是有一些游客他没有环保意识，就乱丢。因为是刚捡完，然后立马就有烟蒂，而且还没完全洗。新鲜的就是啊。少年的 Grace 是正港志工队的领队，伊经营的咖啡店就伫偏头角公园的边啊，是海景第一排，海洋环境的状况愈来愈歹，伊拢看伫眼内。当你不把这些港湾的垃圾清除完之后，它其实最后还是会回到海里。那它一样流出去之后，它就变成海废，那它就会回到海滩上，甚至到水下。对，所以我觉得就是大部分人不太懂说，为什么我们要去进港？对，那主要也是因为我们自己是鼻头的居民嘛。那其实在地的居民也蛮困扰的，因为我们这边蛮多的就是游客、观光客。大姐们有没有刚刚捡到什么很夸张的，可以跟我们分享一下？那个瓶子啊，你看那个这个也可以丢啊，喷漆罐子。其实蛮多人这样子的，这个就是来玩，然后买了 7 的东西，然后他们就吃完直接就丢在路边，所以你看里面有汤匙、卫生纸，就是他一吃完他还知道要盖好。全台湾上港甲渔港总共200多个港口，受限经费甲法规，海洋废弃物的处理，常常当着3个困境：无钱、无人、无所在收。敢若靠居民家己守卫渔港，和渔会合作，定期清温。烟蒂，还有保特瓶，还有一些垃圾袋，这样子，还有超级多的。都是游客，会有这些。有的是游客来钓鱼就随便丢啊，这样子啊，才会造成渔港都是垃圾特别多，这样子。那为什么你们觉得一定要来到渔港这边来做捡垃圾？垃圾多，看着心情会不好，还要干净，心情才会好。我们卖有白单哦。外来的我们就没办法啊，我们是尽量啦，反正能够劝导就劝导啊，没有办法啊，就是他们不捡也是我们要捡，对不对？1.5。一开始的话会觉得好像很热血，好像我今天做了一个好像很有成就感，对社会好像很有帮助的活动。但到后面会觉得说，因为人丢垃圾总是比我们捡垃圾还快，所以你会捡到后面会开始有种慢慢的觉得说，有点生气。但因为捡久了，你有一种习惯的，就是可能看到垃圾你又没办法视而不见。无论是净滩、净海，也是净港，在地居民主动投入公共事务，
希望为基站开始对抗海油废弃物的问题。要有一个领头人去来带动我们下面的，比如说就像他带动鼻头角的渔民跟乡民这样，我们一起去参与这个活动，才会让鼻头角越来越好。